妈，你咋这呢？我早想吃皮包上这个车。妈，你是当着年纪了，反正光想了这个车。咱不吃这个皮包，这球看红了。妈，我们只能那么去当点客了。你们看小松那个嘚瑟。你小了，我车给你吃。我可太提次了，车上车太危险了。哎，毛太提次了，车皮包给你吃。你小声点。今年的枇杷都被鸟吃了，忘记了。许多年前我也曾有梦想，想过门开荣誉回到家乡，这肆意的风压弯了害怕，提起那段故事泪湿眼眶。咱不成不准要吃我是那么受伤一层还伤了。别留我一人在风里摇晃，这几个琵琶很大，我这边趁我留点个松子吃。好那么毛皮包可好吃啊，这皮包甜酸，要不咱倒了个给你吃。毛嘴倒的更是给你吃了。你这皮包甜酸。陌生的朋友，你倾听我讲。的确是很甜。想过满载荣誉回到家。我跟你喜欢吃皮包。自己种的水果都爱吃。谈及旧爱就很寸断肝肠，偶尔想你为我披起衣裳。妈，你想受伤还琵琶呢？带嫂子手上的车给他吃。毛爷哥，你们在这呢？在哪？我们来吃琵琶，快点来吃啊！好。在哪？你们吃琵琶，我回去去了。好。毛爷琵琶好吃吗？哪个长得那么好吃呢？偶尔想你为我披件衣裳。毛哥哥吧，别水散，还别水散呢。来吃来。